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修一下这个灯。这个灯的话，太阳照着的时候用的时间不长了，就说灯亮时间很短。现在的话，你看现在是亮的，但是它亮不长了，应该是电池不耐用了。有光它就灭，没光它就亮。下面我们就给它拆开，看一下里面这个电池怎么换，是有多少个电池，给它看一下，把它拆开。已经拆开了这个螺丝，现在我们把它拿出来。这是太阳能板，这个是它的密封圈。看一下，先把它关了。这个是灯罩，就是这一块板。这里面也有两个凹槽，应该是2节18650的，不知道它装了多少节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怎么拆呢？难道要从把这个玻璃给搞坏才能看得到吗？还是在这底边这里？这个我已经撬到了，它要把这个太阳能板撬开才看得到。它里面看到没有？就只有1节18650电池，它的上面标注的容量是1800毫安时的。这个是2017年的。下面我们给它增大容量，这里给它加2节电池上去，让它亮得久一点。这里面应该是带有保护板的，我们给它加2节上去，给它加多2节电池就可以了。这个也是18650的，这个是21年的，这个比较新一点，这个容量也是1800毫安的，给它并联起来，并联起来之后接在这2条线上面就可以了，然后一边一个。它以前设置的时候就是要装2节的，但是它为了偷工减料，然后只装了1节，所以说亮的时间不会很长的。这个是足够容量的，这个容量可能还不是很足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就给它装上去。2个电池已经装上去了，这个续航能力增加了1倍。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回去。这个小灯就修好了，我已经装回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现在已经亮了，它的续航能力增加了1倍。原来的那个是1800毫安时的，但是那个电池已经不耐用了。现在给它装了2个新的，没用过的那种电池，虽然是21年生产的。有太阳能光的话，照着它里面这个灯就会灭掉。如果是晚上的时候，它就自动亮。这个灯就修好了，问题很简单的，换1节这个电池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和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